有些人很喜欢喝酒，而且一喝就醉，喝醉了就发酒疯干傻事儿。其实不光是人类，有些动物不仅会酿酒，还喜欢喝酒，而且酒量很差，一喝就醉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主角——新西兰牧歌。视频开始之前，大家帮忙点击右下角的关注，谢谢您的支持。新西兰作为一个南太平洋上的岛国，早在8500万年前就因为地壳运动跟大陆分开，长期孤零零地漂在海上，也让这里的动物点歪了进化树，进化出很多神奇的动物，就比如牧歌。这是一种新西兰特有的胖鸽子，成年以后体重有1斤多，接近2斤。它们最神奇的地方在于有菜瘾还大，自己会酿酒喝，但是一喝就醉，而且是醉得一塌糊涂。新西兰岛上食物非常丰富，生活在这样的环境下，牧歌难免会胡吃海喝。虽说它们的食物也就是普通的果实、嫩芽和花朵，但就跟人一样，如果一天到晚就知道吃，怎么也瘦不下来。可能实在是地方太好，食物太多，居然让牧歌开始挑食，不像普通的鸟类，只要果实熟了或者快熟了就开始抢着吃。新西兰果实太多，不用担心没得吃，让牧歌养成了专门挑那些熟透了、都快掉了的果子吃。这种熟透了的果实吃起来更甜，含糖量更高。牧歌还尤其喜欢那些个头大的，一口一个直接下肚，就跟猪八戒吃人参果一样。牧歌这么个吃法，估计是尝不出来什么味道，而且还容易吃撑不消化。所以牧歌饱餐一顿以后，特别喜欢找个枝头，懒懒散散的晒太阳。要命的是，新西兰的夏天温度也不低，在枝头晒太阳的牧歌越晒越暖和，高温再加上它们肚子里的微生物，那些来不及消化的果实就直接在它们的肚子里发酵了。吃进肚子里的果实，在牧歌的肚子里自动变成了果酒，颇有一种果不醉鸟，鸟自醉的感觉。这些喝醉了的牧歌一不小心就从树上掉下来，摔个四仰八叉。所以在新西兰的街头草坪上，动不动就能捡到醉得不省人事的牧歌。不了解实情的人还以为他们是死掉了，实际上过段时间他们就会酒醒，能飞走了。走着走着就能在路上白捡一只肥鸽子，这不分分钟拿回家烤了。可惜的是，就是因为牧歌这种中二的行为，让他们在野外的数量很少，自然而然也就成了牢底坐穿兽，没人敢捡回家炖了。虽说人不敢拿他们怎么样，但是野猫和野鼬可开心坏了，毕竟天上掉馅饼的事情可不是哪都有的，不费吹灰之力就能饱餐一顿，简直不要太爽。虽说明知道酗酒有害健康，还有可能丢掉性命，但是牧歌依然我行我素，只要哪里的果实熟透了，哪里就有他们的身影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丝毫不担心自己的安全。他们能舒舒服服地活到今天，完全是仗着新西兰的地理优势，岛上基本没啥大型捕食动物。牧歌虽然傻，但是他们对当地的生态系统是不可或缺的。他们吃果子，喜欢囫囵吞枣，这些果子进到他们的肚子里以后，果肉被消化吸收，连带的种子外壳也被消化掉了。这样一来，等牧歌排泄的时候，这些种子就没有了外壳的阻挠，更容易发芽长大。在当地还有一些树木就喜欢结块头比较大的果子，就比如有一种名叫卡拉卡的树，这种树的果子块头很大，小型的鸟类只能啄着吃，不能帮果树传播种子，只有牧歌可以一口吞下，进而把种子散播的到处都是。所以如果牧歌没了，那这些树木很大可能也要跟着一起消失，这对生态系统来说是一种不小的打击。一般来说，胖子天生可爱，胖鸟也不例外。肥肥的牧歌天生一副憨憨的样子，再搭配上一身青灰色的羽毛，怎么看怎么招人稀罕。新西兰人也是这么觉得，他们也觉得牧歌这小东西太可爱了。在2018年新西兰年度鸟类评选大赛中，牧歌力压新西兰国宝几维鸟和枭鹦鹉，当选为年度冠军，基本上算是傻鸟有傻福了。虽说牧歌的长相被新西兰人喜爱，人们也在想方设法的把掉地上的牧歌保护起来，奈何牧歌自己不争气，一年也生不了几个蛋。一般的鸟类一年大概会产2次蛋，每次都有1窝蛋，这样一来，一对鸟父母一年也能培养出来不少小鸟。牧歌就不一样了，虽说一年也能繁殖好几次，奈何效率太低，一次只产1枚蛋。就这还有可能因为各种原因孵化不出来小鸟，或者是小鸟还没来得及长大就夭折了。所以如果没有人为的对它们进行保护，这种可爱的鸟儿可能很快就会登上已灭绝物种名录。关注球仔，下期给大家带来更精彩的内容。